现在到底在干嘛？小婴儿在换尿布。小花，你想要学习是不是？可以。小婴儿在换尿布。小花，你要学吗？哎，屁屁。他要包2个尿布。包2个尿布？为什么要包2个尿布？太瘦了，怕是肚子。哦，刚生出来。我拍一下，我拍一下，这脚好小哦。啊，好可爱哦。哇，哇，好小。哎呀，不可以摸婴儿的脚。你的手来，你的手。哎呀。你可以帮他拍一张吗？不是，你帮他拍一张。好啊。他的手。好，小花，你的手转过来。放在他的脚上。对对对。好。你的手指头。哎呀，脚丫丫好小。你的手指头伸出来。你看小嘴。他其实刚生出来的时候，这个脚丫丫是折上去的，真的，后来才下来。对对对，你看小花的，对对，你不要再折了。他在肚子里是这样折上去。没有看过，好久没看到这么小的小脚丫，好可爱。它还有点凹青，你看这里还有个印子，有没有？对啊，这里有个印子。看你。会觉得你们很烦。他想要选梦，选梦。但是然后再给你们看手。你说为什么要用？手长样看那个这里的那个髋关节少一点点的弧度。哦。然后要跟它撑。小鸡腿，小鸡腿。医生呢，照 X 光的。小鸡腿。他们出院的时候照 X 光。大鸡腿，哎呀。那个没有关系。舅舅，你可以安静吗？他说那个没有关系，那只是让他。他眼睛呢，双眼皮。好可爱，哎呀，太可爱。哎呀，阿嬷弄，外婆弄。哎呦。拿下来就可以了。你看他在笑。太开心了，哎呀。给他伸懒腰一下。来，婆婆要。哎呦。舅舅，你有什么事一直爱游？我有点拉多了。这个来。这么要小声一点。婆婆看。来，给舅舅看一下。他肚子饿了。啊，吃手手。啊，好可爱。哦呀。对了，伸懒腰一下。对，伸懒腰一下。哦，他的耳朵也好漂亮，好大。哦呀。太可爱了。哎呀，他好开心。有意思，看婆婆一下，笑，快点。对啊，你在肚子里面的时候，婆婆一直跟你说话。快点。有意思。哎呀，好可爱呀，我的心肝宝宝，心肝宝宝。哎呀。阿嬷疼哈。阿嬷疼。哎呀，手包起来。可爱。对啊，这样就不会抓伤脸。对。又不用包。对啊，很方便，不像以前的还要包到后面去。啊，笑了，好开心呢！啊。哦。哦。你好啊。还张开眼睛呢。对呀，他挺会说话哦。他会讲第一句话，一定是你讲的。啊，还没有长牙齿。打做假嗝了。牙的。哎呀，做假牙。这样就成。他扭来扭去，你看。可以有抱他吗？你敢抱婴儿吗？妈妈，我还想要洗一下澡。回家再洗了。对啊，这样行不行？赶快去洗澡。婆婆呢？艾米她什么时候喝奶？11点。哦。好可爱。叫他爸打呼可不可以小声一点？刚我一度以为是婴儿在打呼啊。欧便便。哎呀，要欧便便。奶嘴拿给他吸。我没有，他没干嘛，不要吸。对呀。不要吸。不用吸，不用吸。七嘴八舌的一人说。不要吸。小猴子吱吱叫。你爸爸以前最爱唱这首歌。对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他爸爸最喜欢唱这首歌。小猴子吱吱叫，肚子饿了不能叫。
他睡觉香蕉还不要，你说好笑不好笑？小花，你小时候叔婆也是这样抱你。啊！哎呀，叔婆刚刚还亲你。哎呀，好神奇啊！你看，好生气，嗯，为什有意么不是我思妈，有意思，你看，为什么不是你妈妈抱你？妈妈也有抱一下，你抱一下，正好，哎呦，你敢不敢抱？有意思。哎呦，赶快好，好，认真认真。让姐姐要抱一下。哎呦，姐姐抱。哎，他有姿势的。哎呦，抱得很棒，好看，爸爸拍一张拍。哎呦，以后你过了20年再给你。对对，那张照片再拿出来给他看。玉还在一下。好，好，好。小花姐姐抱鱿鱼丝的感觉是怎么样？很感动嘛。妈妈，你还是他怎么会这样抱？对呀，你看看，他叫你说妈妈再生一个他好不好？怎么会抱小孩？她会。对呀，他姐姐小时候也是他抱的。刚生出来，好，你姐姐小时候也是你抱他有的吧？抱过，然后我就说要做好，然后手要这样子。嗯，对。对呀，叫妈妈再生一个了，全家一致通过。他说再睡一个，他要去再生一个，他就要去睡地板。哪有？好棒，我们买一个纸箱就可以睡了，对不对？买纸箱就好了。可是我们家那个床又不是。他就睡地板了，换他睡地板。要拍他打嗝吗？刚好喝奶了。刚刚有打嗝过来。刚有那个。苏克丽的耳环是蝴蝶的。昨天带你送的。照顾小婴儿真辛苦，小花照顾小婴儿感觉怎么样？哎呦，他的手，婆婆给你看这个，对，这是软软，给你一个轻经验，轻摸，对，轻轻摸，因为他头还没有长齐，软软的。对，那里是软软的，所以你下次看到小 baby，你就跟客人、跟陪你的讲说，对，这不能用摸力压哦。对，因为他的头还没有长软软，的就像爸爸这里也还是软软的，你摸，有凹下去一个洞。他在笑，你看，哎呀，有意思。有意思在笑我。还要抱它。要抱吗？不要抱，给他好好睡觉。你很认真啊，认真啊。他知道姐姐要抱，你看。哎呀，姐姐抱好开心啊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他要睡觉了，你看，姐姐抱他要睡觉了，你看。啊，好可爱。不要去动它。他想要吃他的手。哎呀，小花姐姐，好，好，小花姐姐，那你帮忙拍他的屁股，换你拍人家的屁股。你以前小时候都叫人家拍屁股。哎呀，小花姐姐姐姐，好厉害，会抱小对孩。呀，姐姐好厉那个手势害。那么漂亮。对呀，真厉害，叫妈妈再生一个。哎呀，哎呀，还会调整。他发现不是他妈妈抱的。他很聪明，才几天，6天呢。哎，小孩子他那个要出来了，阿妈抱，类似的阿妈抱，阿妈抱。婆婆疼。那不是。哎呀。他阿妈，他是他的阿妈，没错啊。阿妈抱。他干嘛呢？他有鼻屎是不是？没有了，没有它。鼻子干净。很可爱，对，很可爱，动摸憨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不要闹！哎呀，有鼻屎。婆婆弄，婆婆弄。看了他，好了好了，睡觉睡觉。眼睛都张那么大了。眼睛真的好大。我都没有吓死。小花姐姐很搞笑啊，对。肚子饿了，非常饿了。喝奶奶。跟他妈妈讲肚子饿了。好。今天少喂一餐，他肚子饿。哎呀，好可爱。哦呀，这么大口的在吸啊，眼睛好大。眼睛超大的。那个。对啊，这个很好玩。中空的奶嘴还看得到。哎呀，牙龈呢？对。
谁发明这种奶嘴的感觉？没有礼貌的感觉。有母奶，给个水摸啊，他吐出来了，他吐出来了。母奶可以了。要哭了吗？要哭了吗？哇哇哇！肚子饿了。哇！对对，好。他不耐烦了，生气了。都是你的阿贝。什么阿伯？我是舅舅。啊，婆婆要亲自喂奶了。亲喂，亲喂。什么亲喂？亲喂能看的。婆婆的老奶奶拿出来，还是会吓到，皱皱的。老奶奶。你为什么被婆婆吵醒？他呕大便，你们也不知道。对，他换尿布。超臭的。好，知道。来不及了，这怎么弄？婆婆很紧张，婆婆很紧张。这边，对。哎呀，这边。哎呀，你看，哦，猪血鸡巴。哦。哎呀，猪血鸡巴，那我会说。我怎么觉得Amy小时候我也有帮忙喂过你？有啊。对呀。你要喝吗？你敢喝吗？姑的给你喝看。那我的肉奶又硬硬的，你看你会不会？他也在看，他妈妈的奶怎么别人在摸？他也在看。眼睛长那么大干嘛？他是我姑。很好奇。你跟他讲什么？他跟他讲什么？我不知道。我姑姑。我说你眼睛长那么大，他是我姑。姑姑。是叫姐姐。对，他是叫你姐姐啦。他说你眼睛真这么大。他是我姑。他是我姑姑，意思说他妈妈是他姑姑。你看那么眼睛那么大，他是我姑姑。哦。哎呦。长得不。没嘞哦。真的比他大。你肚脐什么意思？哎呀，好可爱。喝完的。没嘞。哎呦啊，洒出来，赶快，这。婆婆，我那个。很珍贵。几滴，可能要几十。对。那是没盖好是不是？我怎么知道？不是什么？你怎么知道？你压到。压到。他太久没喂了。藏在里面。你叫你妈再生一个妹妹和弟弟给。那个一定有问题。我现在生的话。太老了。这一生出来就会讲话，所以现在生到一生出来就会讲话。我不知道那不是我用的啊。旁边继续。旁边可能真的没有盖。对。他肚子饿。要拍给他打嗝，你看。他已经像这外婆。他已经要。你跟他爸爸起来时间不对，你让他爸爸。哦，时间不对，那就不要，那就暂时不要。对呀，先哄哄就好了。可他很饿嘞。哪里？有一种饿叫做外婆觉得你饿。外婆觉得你饿。你饿，妈妈等下亲喂。有一种冷叫做妈妈觉得你冷。对，你亲喂好了哦。我去屙尿。我哥哥等下就不能播了。没关系。他没有播，他是录。对。要打嗝。哦。是，他转来转去，这个就是。为什么母奶这么黏呢？好黏哦。营养。有胶质啊。哎呀哦，你看。手都黏住。怎么样，小花？很有趣是不是？9点半而已，人家这一餐要11点才喝，你这么早喂。那你可以忍耐不要吃吗？觉得你们啰嗦。11点。下一餐11点还没到。这是我爸爸不准，我爸爸1点要给我吃的，没有吃，给我6点才吃。哦，是哦。还干嘛在偷笑吗？他表情好熟哦。对啊，因为头发也多。我跟你讲，我感觉。龙龙他们头发也多啊。小花的头发比较少，刚生出来的时候。哪有？都一模一样。你刚生出来的时候，你只有那么一点点。你要跟姐姐讲，姐姐我 AB 型哦。要不要我来抱你呀？小花想要抱是不是？你还问他要不要我来抱你？他突然说要，你要怎么办呢？你要不要带回家呀？要。去睡觉。
嗯，哎呀，好可爱。好，他睡觉。好了，我们不要吵小婴儿了。不用给他奶嘴。嗯。哦，那个奶嘴原来这个特。好，不要给他，不要给他。小花很忙。哦，因为他咬他的衣服了。没关系。嗯，小花很忙。哎，他睡觉了。他不要人家放下来，这抱习惯。才几天，那我抱习惯熊熊仔，好不好？嗯。那小花以前也没有吃奶嘴。小指头伸进去的话就被它咬了。哎。被咬了吗？被咬中了。好了，小花，我们不要吵人家，那水木的。真的会被他气死。怎么了？他喝奶。外婆弄他生气。照顾小孩真的很辛苦哈。